大家好，大家在做视频导出的时候，是不是会发现视频会有残留的黑边？这个通常是放大画面导致的，而我们做视频很容易看漏细节，所以就会容易留下黑边。虽然视频播放器能放大查看，但是还是看不出四周是否有黑边。目前有个方案是在视频剪辑软件放一个纯色图层就能看出来了，比如在 PR 里把视频挪到第2层，新建一个比较明显的颜色遮罩。这样拖动进度条就能看出区别了。不过我要是导出了怎么看呢？我又不想打开 PR 来看，很麻烦，所以我又捣鼓了本地网页版的工具，下载好压缩包解压后，双击 index.html 网页就可以打开了。可以把视频拖进来，也可以在菜单栏文件打开视频来导入视频。然后我们要换个背景色，往下翻，找到适口背景色选项，换一个喜欢的颜色。拖动下方进度条，可以用鼠标滚轮缩放，左键平移画面，这样很方便查看细节了。还可以点击检测当前帧检测黑边，会有提示。点击裁剪预览就能看出区别了。如果黑边还有残留，可以调大阈值。下面还有网格线、安全框、边缘增强辅助。还可以调整画面的亮度、对比度、饱和度。快速定位边缘。还有倍速播放和音频播放，还有标记功能，可以标记黑边位置。在更多可以导出 JSON、CSV、TXT 3种格式。不过网页版受限于浏览器的解码，只支持 MP4、WebMM4V 格式。另外，我也做了本地桌面版，但是目前标 ED 较多，我解决不了视频画面的缩放和平移。如果有大佬能修的话，欢迎在代码仓库下完善下，感谢。基本上就是这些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